今天带来几款千元的车子。之前在视频里面很少分享到几千块钱的代步车子，因为最近天气也逐渐变了，而且现在有一个非常好的政策，之前15年以上的车要一年两审，现在这个政策也取消了，满10年以上的车子只需要一年一审。正好这几天置换回来几台小车子，来看一下。这一台是08年的一个自动挡的雪佛兰乐风，是一个高配的带天窗的，整车车况就一个右前叶子板有个拆卸，其他都是原版，机盖了、车门了、后备箱盖都是原版。目前跑了11万多公里，这个车子行情9000多块钱，是一个自动挡的1.6的。乐风有两款，一个1.4，一个1.6，这是个1.6的高配，带头目的自动挡的，上面带了一个天窗，整体的空间还可以，代步练手用的没什么问题。这边是一台07年12月20号上标志的307，也是一个高配的，带天窗的，带自动空调。这台车目前跑了10万多公里。而且4条轮胎全部都是刚换的新轮胎，内饰非常干净，因为之前带着座椅套使用的，它的座椅包括仪表台整体的磨损特别小。车况的话来说一下，这两个车门有个拆卸，像这个叶子板这地方都看到，之前做过钣金，现在爆漆了，日常用没什么影响。这个车目前8000多块钱，像这台车可以看到机盖都没动过，而且它的两边的大灯全部都是原车的大灯，07年的原厂大灯，发动机也没有拆过，像这种原厂的标签都还在的，原厂的大灯、原厂的水箱，前后都没有任何事故。再来看一下，这是一台12年江淮和悦，这个1.5的标配的，目前的行情也是9000多块钱。这个车跑了8万多公里，整体内饰的磨损也还好，就方向盘磨损稍微大了一点。这个车是一个一手车的状态，整体的内饰空间要比那两台车子要大很多。像这个车的车况全车圆满，像机盖了、车门了、叶子板没有任何换件。这里给家人们分享一个买这种几千块钱的代步车子一个注意点，像这种车子假如说换个机盖、换个叶子板、换个车门，这些东西属于覆盖件，这些东西对你日常用车来说没有任何安全隐患。买这种车一定要看工况，发动机、变速箱还能不能用，后期投资多少，因为这个车子毕竟就几千块钱，你像这种车子轮胎4条轮胎随便换一下就大几百，还是品牌差的，如果好的品牌4条轮胎要2000块钱。而且像机油了这些保养，你如果买个车况工况特别差的，回去随便换换2000块钱没有了。所以说别看车子便宜，5000-6000-7000-8000买台车子，一定要注意后面一些投资的一个费用。而且买这种车不是说没有缺点，这种车子买回去也不是说就是万事大吉，什么都不用搞。你像美系的这种车子 CAT 的变速箱，包括这种法系的 CAT 的变速箱，现在这种车子目前开没什么问题，有可能后期在使用过程中它的变速箱会坏的话，可能就需要投资个大几百、1-2000块钱来整备它。你像那种江淮的，它是一个手动挡变速箱，就不存在这个问题，哪怕它那个变速箱不能用，换一个全新的变速箱也花不了多少钱。这就是手动和自动的区别。买这种车型还有一个点，别挑外观，什么外观的漆面了，或你挑它你又买不到车子，因为毕竟一个年限在这放着，10几年的车子了，又是自动挡，而且配置还行，空间也还行，能开得住是最大的一个关注点。像漆面了这些东西已经在这种车子上面不是它的一个着重关注的点了。而且像这几台车子你拿回去再开个2-3年、3-4年还能卖个2-3000块钱，基本上就属于报废价了。可以想一想现在车子有多么的便宜啊，一部好的手机价格就可以买一台代步车，遮风挡雨、冬暖夏凉。最后来说一下这三台车吧，这三台车全部没有事故、没有泡水、没有火烧，它的骨架、前后防撞梁、大梁全部没有任何问题。像这个车子，这个是车板有一个拆卸，像这台车的话车门有个拆卸，但是里面的骨架没有任何问题，钣金喷漆导致的。像这个车子就是原版，没有任何问题，一台是手动挡，这两台都是自动挡的4AT 的一个变速箱，排量这两台都是1.6的，那台是1.5的江淮。这种几千块钱的车子平时的话基本上不拍视频，有的时候置换回来的这种小车发个朋友圈就给出掉了，所以说正好天冷了嘛，给大家分享一下买这种年限久的车子需要注意什么东西。最好的现在最省心的就是1年2审取消了，这是每年去年审一下，日常用的话也没什么问题。而且现在私家车只要是非营运的，没有报废年限、没有报废的公里数，只要车况保养的好，可以一直开下去的。